走，牵手走。它是个猴子吗？对呀、我们去看一下猴子。还是它是有？它是什么？可是那个猴子，它长头发了。对呀、好哇，你看这边有个小的野餐桌哎，对不对？我们找找看这边有没有妈妈说的含羞草，看一下有没有含羞草。走到一个木杖，这是便便吗？这个。不是的，这个是石头哎。拿面包来吃。可是这边好热。那我们拿水来喝啊？那只能喝水啊，还不能喝果汁啊。爸爸，哇，你看这边是什么？那就是爷爷家。不是，这边不是，这边是一个谷仓哎。而且它真的很好拍。谁？黄晨曦哦。对，不要骗白的很可爱，因为不是我小孩。别人的小孩都比较可爱。对，不是别人小孩跟自己小孩做一样的事情，可是别人小孩容忍度就很可爱，对，容忍度很高。他自己哦好，那你帮我倒到 Stanley 好不好？很奇怪哦。那边那不会唱吗？会在那边有。它味道好漂亮哦。对啊，对啊，就觉得小孩就是这样嘛，自己小孩做的很辛苦。都不用倒，我直接泡。好，那你要画？那我画。没有这样做。要不妈妈把它打翻了。
我忘记带眼了。啊？有没有？等一下这里有火，不要过来哦。你手上穿比较重。它是皮耶。三条水对不对？同学好巧哦，哎，你们也来露营吗？哎，怎么刚好都选到这个营地啊？哎，好久不见。好久不见。哎，都是英文的。我离开吗？再买一台可以吗？那很贵，你不然你2000跟他收了2000而已，我说你2000跟他收，我1500收。在我来家里了。我其实头有点痛。好了，挂起来，挂起来，挂起来。我起来走一个，走一个。哎，没下去，没下去。不要喝酒，哎，出来了。哇吼吼！你自己每次都说你可以这样就脚啊，这样细啊，是吗？如果现在会玩，我学滚了，耶！好，大棒，没事压了，还是要压一下，因为它有那个酱。油温哦。不会啊，什么意思？没有那个，再等一下就会有，因为。好丑。对呀、走。